2021年是辛丑年，哪些生肖要小心犯太岁，要注意哪些事情，又该如何化解了？太岁这是一种每60年这样轮值的一种神呐，管我们人间的祸福。那么新的一年2021年是就辛丑年，就是属牛嘛，那就是闪亮亮，您就是所谓犯太岁，犯太岁了哈。那我这里把它直接除了牛以外，其他也都要把它列出来做个说明。你也有，你冲太岁，你属羊对不对？我刚才算出来你属羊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值太岁，就是说牛的年，你牛就是犯太岁，就是值太岁。是。那在我们的命书里面是说，太岁当头坐哈。无福必有祸，意思说可能有福也有祸啦，不是说一定坏的啦。他这其实所谓太岁，他说并不是说一定是坏的。我自己的经验看到很多朋友太岁那一年也很好啊，并不是说那一年就一定不好，他只是提醒你要小心，要注意做事情不要轻举妄动而已啦。他可能极好，也可能极坏哦，也并不是说一定就不好的意思啦哈。所以这个值太岁牛，那我们可能注意说，因为它你的运气可能就会卡到，就你要好好的处理它，自然也能够平平安安的度过。那真正的在我们的这太岁里面，最不好应该是第二个才是不好。第二个哪一个？第二个是冲太岁嘛，这没关系，我都会在。太岁它本身只叫你不要轻举妄动，它有可能很好，也可能很坏。我用事实上的例子也是这样。可是冲太岁是直接跟太岁相冲，相冲击嘛。我们想一冲击你就动荡不安，运气也好，身体健康也好，可能这时候呢，你可能更要注意。而且呢，羊它在新的一年，它又叫做大耗，大耗就是大大的耗损。通常这个叫岁破，冲太岁叫岁破，岁破通常跟大耗会在一起。什么叫大耗？钱财也要注意，钱财的耗损。那可能一定是工作方面、生意方面啊，或者钱财的处理不顺畅，才会有大耗。所以通常我提醒人家，我是提醒冲太岁羊，而不是，当然这个也提醒了。比较之下，可能羊比牛还要小心一点。哦，是不是？那除了这两个是基本之外，下面还有一般来讲还有这几项。刑太岁，刑太岁是狗。刑就是说处理不当啦，人事之间彼此呢没有处理得很好，所以呢，而且这个狗呢在新的一年叫做角，勾角哈，就说有口舌是非啦，小人这方面你要注意一下就是了。是。那最后还有一个害太岁，害就是相害嘛，或者人际之间有彼此有所摩擦，这是属马的，那这可能就是身体健康啦，生个小病要小心。但是马在新的一年很好，它又得子为啊。得紫微得龙得一般是逢凶化吉，应该也没有问题。那么在有的书上有人说法里面还有再加一个叫做破太岁。破太岁的话是龙，破太岁就是破坏嘛。但是有些人这个破没有讲，就讲这四个啦。所以在每一年的那个我们看一下那个土地公也好啦，城隍庙也好，都发一些通知过我们嘛，说哪些生肖这一年要去安太岁啦，去请那就讲神明保佑求平安了、好，那如果说你是犯到这四项这四种，还如果有的话再加上龙的话，你要怎么办呢？那你要注意什么？要怎么样？注意哪些事情？我想最简单的，你就要行善积德嘛，做好事啦哈、就是说我们就要广结善缘，不要再去做恶意的事情。那我再把它列出来，做个三件啊，做个整理。第一个，重大的形势要多考虑，不要轻举妄动。什么叫重大事情？例如说你要投资。你遇到这种年份，你最好不要说哇，人家给你怂恿，要投资做什么？你最好把钱要考虑小心注意一点哦。投资或者你要跳槽换公司，或者学生的话出国留学，像这种重大事情，你最好不要去轻举妄动，要考虑清楚，做好计划再做，不是说完全不能做了，就是考虑清楚。第二个行喜事，就是做好事，或者呢？我们讲很多好事可以把它化解嘛，例如说生小孩就是一种喜事嘛，喜事可以破煞嘛，或者结婚啊，自己没结婚，你参加人家婚宴也可以嘛，或者参加人家的寿宴、喜宴，这些都是做行好事。那再下去呢，不要做衰事，就是做不好的事情。什么叫不好事情？在我们民俗里面，就是说，不要参加人家的丧事啊，或者不要去探病，或者不要冒险泛滥。名人们告诉你啊，这条河流这个地方水很深很危险，你夏天你不要游泳。那你自己遇到今天犯太岁，你说好，我还是要，我很勇敢，我没有问题，我就跳下水去游泳。尽量少做这种冒险泛滥的事情嘛。就是你看哪边有乌云就不要过去，或者我们是不太懂得看，因为每个人头上都有一片云，有人是粉红色，有人是黑色，或者你看到有乌，这个人上面有乌云的时候就不要靠近他。
好，老师，那你帮我开一下慧眼。其实总结来讲，就是做事情你要步步为营，要小心，然后多帮助人家，替人家考虑哈，这样子很自然能够逢凶化吉。那么在宗教上的话，它就有这种化解的方式。第一个就直接告诉我们安太岁，哎，哦，这安太岁就是前面我讲的那四种生肖啊，如果有的话加上龙啊，五种生肖，安太岁就是正月初九，农历的正月初九去安太岁。那另外呢，还有谢太岁，就是同一年的年底12月24号。送神的时候要谢太岁，另外还有人讲说农历的7月19号是太岁的生日，那么那天你也祭拜一下，希望神明来保佑你，让你逢凶化吉，有灾解灾，有难解难，求求平平安安。